台湾民主基金会昨昏召开董事会处理执行长的人事案，有风声讲哪力对执行长的人选一直无共识，也毋过嘛有人讲，外交部长林佳龙对8月份开始就直接和立法院长韩国瑜直接提出善意，来讨论执行长的人选，尾也有达成共识，由廖达基来做执行长。 台湾民主基金会25早起举行董事会，新兼董事长的立法院长韩国瑜原本是属意政大教授罗业忠出任执行长，不过会后结果其实完全无同款。韩国瑜亲自宣布由代理执行长中山大学英语退休教授廖达基出任执行长，3名副执行长是罗业忠、前驻纽约办事处长李光章，也有前驻印度公司陈柏平。所有的董监事都一致通过，我们非常感谢廖达基 教授愿意接任我们执行长，为了台湾民主的工作，尽上更多的努力。卢业忠教授，他的学经历也非常的丰富优秀，也担任过之前的副执行长，所以我们董事会一致通过，为国举才，都是一时之选。 台湾民主基金会简称 TFD 是中华民国外交部主管的公社财团法人，希望经由营助政党、民间组织的力量，扩大台湾参与全球民主小接，也佮稳固民主实质。民主基金会董事长按例由立法院长兼任，过去8年，民进党伫立法院取得多数席次，同时接压董事长甲多数董事，毋捌伫执行长的人选顶面发生问题。不过，这届国会在野党较侪，毋若进前韩国瑜接任董事长，听讲有客条咧，就连执行长人选也出现无同的声音。 相关的人应该都是有经过蛮多深入的沟通，那很高兴大家能够在跨党派的基础上达到共识。根据了解，外交部长林佳龙对8月起就一直小招韩国瑜来针对执行长人选来做讨论，展现这个诚意，只要成功来处理共识。新任执行长廖达基也讲，董事会伫非常平和的气氛下，大家无异议通过这摆人事案。 在会场上大概就是5、6分钟，是无异议一致通过。努力上面我们是绝不懈怠的，所以他期待我们继续擦亮台湾自由这个自由民主这个招牌。廖达基讲，韩国瑜认为台湾若是要行出去，有3支卡，分别是维护中华民国的主权、维护自由民主体制，台美关系相当重要。民主基金会未来伫自由民主的领域一定会更加打拼。记者综合报道。